欢迎来到古先生实验室，今天古先生带来《望线守护现代剧》第115期，要你个大头鬼。蓝湛，蓝湛疑惑地看着某人，对着他挤眉弄眼的，魏婴下巴点了点，蓝湛顺着他的视线望去，原来是让他看冰箱里的啤酒。蓝湛眼睛一亮，上次喝醉酒在浴室里的劲爆镜头纷纷涌上脑袋，连带着眸色也深了。蓝湛听到自己的心动了一下，然后在看到魏婴受伤的手臂后又恢复了平静。这个妖精没事就招惹人，招惹完之后又委屈万分地投诉人。上次跪键盘的感觉还记忆犹新，蓝湛心有余悸，摇了摇头，坚决地转移目光。蓝湛，真的不想再试下吗？魏婴边说着边伸出爪子，在桌子的掩护下挠了挠人的大腿，脸上天真无邪，手上却邪恶得很，简直就是天使与妖精的结合体。蓝湛紧绷着身体，坚决不理他，不上当。蓝湛，魏婴看店里人不多，得寸进尺，不仅整个身子靠在了人身上，爪子也越探越上，大有不把人撩到就不罢休的劲头。蓝湛一声比一声叫的挠人，老板，刚才点的都打包，再加两瓶，不，一杯啤酒。蓝湛忍无可忍，一边抓住那只做坏的小手，一边朝老板高嚷了句。意识到危机来了，某人想逃已经来不及了，小手使劲拽了拽，没拽开，只好动嘴皮子。呵呵，蓝湛，烧烤怎么能打包呢？打包就没有这个感觉了，路边摊就是要在路边吃才过瘾。听哥哥的，不急这一时。魏婴一脸谄媚的讨好人，想求人放一马，可是蓝湛淡定的喝着茶，对他的话置若罔闻。蓝湛，你不听我的话，我打电话给蓝妈妈。魏婴使出杀手锏，还装模作势的掏出手机，来，你的手不方便吧，我来帮你拨。蓝湛一副绝世好老公的架子，脸上明晃晃的写着，老婆的手受伤了，我的手就是你的手，随便拿去用。魏婴被人的一番操作惊到了，看来某人可是翅膀硬了，都不受自己控制了。不行，再这样下去，自己的地位就不保了。而且自己整天不在家，两位妈妈的心都给某人拉拢了，除了蓝景怡还是誓死站在自己这边外，其他人，哎，我怎么这么命苦，辛辛苦苦在外面奔波，结果起码也变心了。魏婴越想越难过，忍不住就泪流满面，宝宝，你怎么了？蓝湛手忙脚乱，拿纸巾给人擦泪，虽然这眼泪掉得多少有点假，不过谁让他是他的宝宝呢？不管是真哭还是假哭，这金豆子一掉，都让他心疼到不行。蓝湛，我手痛了，咱们快点吃完回医院吧，得让医生再检查检查，万一伤到筋了怎么办呀？你说呢？那双不灵不灵的大眼上还挂着两滴水珠，论取了个戏精老婆的痛苦。你还不能说他是假哭，否则就是在质疑他的演技，倒是只怕他会真哭给你看。蓝湛无奈，虽然自己也没打算真的要喝酒，万一把人弄伤了，耽误了拍戏进度，某人不找他拼命才怪呢。最后蓝湛还是把啤酒退了，魏婴大快朵颐的把烧烤都吃完之后，喜滋滋的嘟着个小油嘴，让人给他擦，满足了，超满足。魏婴笑得迷了眼，小嘴一张一合，调情的话信手拈来，回去让你吃。蓝湛，真要命。事实上还没等回到医院，在车上某个撩人不要命的就被啃到骨头都不剩了。蓝忘记，怎么了宝宝，还想要吗？蓝湛一脸邪恶的望着副驾驶上某个小脸红通通的人，要你个大头鬼。半个月之后，魏婴的电影杀青了，蓝湛提前一天就过来接他，公司的项目也完成了，蓝湛向大哥请了半个月的陪老婆假。魏婴高兴的直蹦哒，抱着人就直夸，蓝湛，你真是绝世好老公，我还以为你是骗我的呢，想不到你还真的虐待。哦，不是，是向大哥请假了，不过董事长向总经理请假多少有点威胁人的味道，管他是威胁还是请假，老婆高兴就行，
至于大哥嘛，反正是大嫂的，要心疼也是他心疼。以后要是再有人问蓝忘机是谁家，应该回答他结婚前还是蓝家的，结婚之后就变成魏家的了。可是魏英才高兴了一会就面露难色了。怎么了宝贝？蓝湛疑惑，自己加班加点赶工，才终于赶在电影杀青前完工，好不容易抽出的半个月时间，难道只值得高兴三秒钟？蓝湛，魏英扑进人的怀里，搂着人的脖子，开始诉说自己的担忧。我都几个月没回家了，好不容易电影杀青了有点时间，我又和你两个人去过二人世界了。妈妈会不会说我不孝顺？你丈母娘肯定说我不着家，蓝妈妈会觉得我不靠谱，不适合娶回家。蓝湛，亲爱的，你怕不会是拍个电影都忘记自己是已婚人士了吧？适不适合都已经娶回家了。什么叫适不适合都娶回家了？蓝忘机，你这是后悔了的意思吗？魏英抓住字眼就开始撒野，一双瞅着人看的大眼像要喷火了似的。蓝湛恨不得扇自己一个大嘴巴，让你去外国留学，中国博大精深的语言陷阱都忘记了吧。宝宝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的意思是不管母亲她觉得适不适合，我都觉得适合，反正我都要去。蓝忘机心急如焚解释，结果越解释越乱，某人依然不卖账。所以说到底，你是觉得我不够优秀，除了你别人都不会看上我了。魏英脖子也不拨了，蓦地从人怀里闪出来，扭着脸，双手交叉在自己胸前，一副别哄我，我不听，再也不会被你的甜言蜜语所欺骗了。蓝湛看人这架势，欲哭无泪，明明是自己想怪某人忘记了自己是有老公的人了，结果不知怎么就被反咬了一口，成了罪人。自己这个老婆可真是不好惹，虽然这个认知蓝湛一早就有，可总是不知不觉间就把他给忘了。宝宝，你这是哪里话？还不是因为你太优秀了，我才上赶着骗你把婚结了吗？要是等你清醒了，身后一大堆的追求者，我连挤都挤不进去呢，哪还有我的位置？早就被别人骗。哦，不是，我是说被别人捷足先登了。